啊，治咳嗽的，就是治喉咙不舒服、咳嗽啊这种问题的。这个也是剑指啊，是对着嗓子来画的啊。它是这个样子，流程也是一样的。后面讲每一个法的时候，流程都是类似的，我就不再重复了啊。这个地方我再讲一次啊。首先剑指对着正前方或者上面口念取法，然后念加强咒，观蚩尤祖师的法相啊。然后你也可以念那个通用咒，也可以不念，根据自己的情况来决定。念的话更好一点啊，尤其是前期的这些小白，你是需要去叠加的啊，加持持续叠加能量的。如果你内练够的话，可以不用念通用咒。好，这个然后这一套都完了之后啊，念咒啊，无事东风来，铁佛这个裂消开，神水到喉头，万物化成水。然后呢，剑指嗓子啊，你剑指的不舒服的人，原主的嗓子哪个地方不舒服指哪里，跺脚一次啊，左脚右脚都可以啊，跺脚，然后画7遍到49遍。